他们欢呼的声音呢、啊，我可以说就是非常的喜欢、啊。哎呀，舌头怎么样？开始在里面翻跟斗。不是音乐，这是来自马来西亚、新加坡的。我们现场也为了因为因应我们来自东南亚的朋友，没错，我们也请到一位亲善大使、啊，哎呦，真的，大马王子欧奇先生，太好笑了，这边好了。中奖呢？哎，昨天已经颁完了。啊，是的，对，真的，昨天。但是呢，是谁得奖呢？我们还搞不清楚。我们这个是录影的节目，我们礼拜二录影，礼拜五颁奖，这个节目礼拜六播出，对，所以我们现在心情很复杂，很复杂，我们只好做两种心情的表达，要照顾一下观众看电视的感觉。现在开始表示，我们现在是，如果我们中奖了，我们中奖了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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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头发弄了半天，给你弄成变扫把了。哎呀，哎呀，飞哥是得奖，不是中奖。如果对不起，对，如果中奖，我今天还站在这里干什么？中奖我中十几亿了，在这里主持吗？对不起，聂云的脸。什么中心的？要生气，要生气。不是玉芳。你是用木炭在化妆吗？你的口红，真是太高兴了。我觉得这个是我们综艺大哥大的一小步，哎，可是呢，这个却是我们演艺圈的一大步。哎呦，非常感谢评审以及我们大会，把这个殊荣颁给了我们综艺大哥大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们将本着评审跟大会给我们的使命感，没错，让我们把更好的节目更加优质化啊，以让我们社会大众除了看到了欢乐的歌声以外，我们也要发挥寓教于乐的功能。哎呀，谢谢评审。哎，黑哥，哎，安尼是得奖，这个是中奖啊。中奖的气氛我们刚刚都已经表现出来了，脸都会黑掉。那现在接下来，哎呀，这是我最不想预测的事情。万一没有中奖，哎，我觉得啊，这个评审啊，我觉得他们眼光有一点问题，所以我这个人因为太正派，我不喜欢去看，我去干什么？很多人走后门了才会达到这个效果。要脸，这样骂的太凶。不过没有关系，那我们认了，认了，认了。所以今天模拟两种心情啊，哎，所以说真正要看我们的表情是怎么样，下个星期六，再来看我们真正的表情，好不好？哎呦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我们本班的同学，哎，来这边凭良心讲，哎，这个收入是非常的微薄哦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替同学们创造福利，有谋福利哦。但是呢，连续几周以后，制作单位也损失惨重，所以呢，今天看到的啤酒台加了一倍，哇塞，加长版呢。加上嘛，但是我们现在奖金提高了，哎，没错，只要进入大圈圈就是3000，哦，进入小圈圈的话2万块，哎呦，有10倍啊，2万，每个人都有机会，请通通到前面。飞哥，今天压到线算不算进？但是这杯子的1/4在里面就算，哦，1/3就算，哦，不行啦，1/2就算啦，好不好？1/2啊，那因为很难，干脆我钱算一算给你。哎呦，欢迎孙燕姿小姐。哦，
谢谢你给我们带来这么多新加坡的观众啊！哎呦，哎，刚刚要讲，你先在旁边好好看一下。好，好，从第一位开始了，来，玉芳加油！两万，风景很美丽哦。哦，这个真的，哇、哦哦！没想到玉芳的身材是这么好。哎，再小力一点点，加油 ，yes， 加油！还有二头玉芳，有了，加油！好，下一位，丹薇姐，丹薇姐是很有机会的。玻璃杯破了，丹薇姐先赔1000块。好，再来一个机会，嗨，很认真，哎，瞄准了，瞄准了，瞄准了，哎呦，哎呦，所以说你们知道，因为企业做得很成功的人，手脚不一定很灵活，好吧？这多难得这个机会，杯没有一杯过半的。好，一位，下一位，真低一点，我看他很有机会。真低一点，你就你那个名牌会不会挡住你的推啤酒？名牌放位置，名牌放位置。好 ，OK。来，那不用推了，我给钱了。啊，可以，要推了，要推了！哇塞，哦，卡波耶！哎呦，怎么会差劣呢？很奇�怪，以小潘潘的身手，加码5000啊！哎，你刚刚不是说表演夹克要脱掉的吗？哎，对，就这样子嘛。如果你的大衣脱掉，就是4次的机会。脱掉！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哎，不是说很那个，还是3次。四次。加码到5000，弯腰，快打你开！哎呦！很危险嘞！哦，很接近。哎，没有斜的，路要往中间走。他这个力量。哎，好险啊！哇，没有办法，真是的。接下来啊，燕子来了。没有要看吧？没有。喂，开什么玩笑？没什么好看的啦。脱掉了，我不会建议他脱掉。好滑。OK。You gotta stop my tantra。哇塞！加油！我们是讲是说在这个里面是3000，对不对？5000。那要问一下新加坡的观众，我们刚刚是说3000还是5000啊？5000。哦，这新加坡人很团结啊！耶，飞哥颁奖。哎呦，还有吗？他这样子还有啊？哎，还有啊，还有他
五千，你们拿出来搏一搏。对啊，还有几次？还有两次机会。两万。首期正式的孙燕姿挑战拿20000元现金，能否成功？马上回来。八卦侦察亭，小潘潘是个铺路狂。小潘潘呢？那天没有穿内衣。不是，我今天也没有穿，今天也没有。对啊，我今天也没有穿，一直都没有，一直都没有。对呀，他一看就知道两扣的快掉下来，就穿。人气天后孙燕姿，她的舌头会转弯。好，这个我还会翻过来。不太可能吧？哎呦，那你整鱼呀？怎么舌头可以这样翻成这样？哎呦！永远的高贵气质，永远的风华绝代，最美丽的模特儿周丹薇，风采再现。我送你花一朵，请你呀，请你一朵，你爱家更爱国，我心里真快乐。您还记得15年前名噪一时的街斗当红青春团体《城市少女》吗？刚刚出道的，对对，年轻漂亮，嫩成什么样子？各位看一看，哎呀啊，越来越有味道。飞哥年轻的时候，你那笑其实就笑得有点邪邪的，就有点坏坏的，真的。有吗？我觉得蛮腼腆的耶。真的，感觉到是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的。5000，你们拿出来搏一搏。对呀，还有几次？还有两次机会。2万。孙燕姿真的是果然福星啊！果然是福星。今天他这个唯一中奖的，所有有史以来他上通告得到的通告费最多的。哎，对，不简单。继续进行我们的节目。接下来介绍的呢，可以说是一位很成功的女性。哎呦，飞哥，您介绍这位用成功啊，我们大家都可以非常认同。那简直是成功的典范。哎，而且呢，她当初呢是名模的身份在演艺圈上。哎呦，现在还很漂亮。现在站出来，凭良心讲，跟林志玲小姐他们是不相上下。今天看到她，我就吓了一跳。更有雍容华贵的风范。周丹薇小姐。好久没看到了，先接受我们一束花，好吧？来。我送你花一朵，请你呀，请你一朵，你爱家更爱国，我心里真快乐。Yes。老朋友，刚刚拿来，心里面一定很有感触。对呀，丹薇，我跟他俩好感动。以前在秀场里面啊，经历过多少岁月啊，心里面，但是我送花，没想到你会有这么激烈的反应。因为14年了，真的没有上过综艺节目，是，真的，所以。真的好，那个感觉马上就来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以前在秀场，真的飞哥真的帮忙好多好多，那所以真的开心，谢谢。哎呀，掌声再鼓励一下。谢谢。我们周丹薇小姐，刚刚我们对她的形容，其实她是一位真性情的女孩子。是啊。其实她是以前在秀场里面，我们访问到她呢，因为她跟我们其实是。感觉上都在舞台上表演，但是 model 呢，想要做主秀是很难的，
那个时候他是一直是以主秀的姿态在秀场里面出现。哎呀，那访问到他的人头都很痛。怎么说呢？为什么？不是很好访问。他也不太讲，因为他是 model。model， 我在我们的感觉就有一点距离。我记得有一些主持人有时候访问他不爽的时候，麦克风就直接砸到地上。就进去。有这种事情记得吗？还记不记得？没有了，没有砸的。地上啊，只是把麦克风放了就后台了。对，就用放，只是放的重了一点而已。然后主持人都很害怕，刚刚我们到底说错了什么话？其实是观念上并不能沟通，可是感觉上丹薇姐很有个性，很有个性，尤其是舞台上。没有，这年少不懂事。哪里？真的年少不懂事。没有没有，我们那时候如果说碰到这种状况，我们还是觉得通体舒畅。哎呦，我觉得被他骂，觉得值得的，值得值得。被他骂过，除了我啦，杨宗明啦，什么王梦玲啦等等，差不多都没有啦，没有啦。所以我说真的，飞哥真的很疼我，真的很疼我。来啊，最成功的一位女性艺人的典范。刚才我们其实他的员工都称呼他周总裁。周总裁，周总裁。对呀，对呀，对呀。我不是总裁，我真的不是总裁，总裁是比我在上面的那个人。哦，周董。对，周董也不过就是周杰伦嘛，但是女的周董就不一样，非常成功。那个时候我没想到说你对于事业有这么强的企图心。其实女生嘛，哈，那演艺圈不能待太久嘛，哎，是不是？对，那总要为日后的自己要怎么样生活要做一些打算，一些想法。你说的这个话对我们后面的女生是很有帮助的，对哦，对呀，就是一个成功的女性呢，就是歌手或者是表演者，她最后的去处，最好的结果，第一个是嫁人以后，然后离婚，这是最好的选择。因为婚姻，艺人的婚姻很难维持，对，所以最好的就是嫁了再离婚。那女歌手、表演者，他们第二好的，哎呦，出家。出家，人数法师。那位法师，我跟他不熟啊，但是他那条路也算是不错的。但是最成功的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单位，这个经商。做生意有企业头脑，成为女企业家。哎呦，这是真的，这是很多女性学习的典范。但是还没有到最高的那个位置，到最高的位置就是还是要离婚。对，但是他一直没有打破这个魔咒，他们的婚姻一直维持得非常好。大家还记得的话，他以前拍过太多广告。哎呦，对，捧捧香玉乳哦，在一个浴缸里面，对，那修长的美腿，他的皮肤，这边头上挽着一个粉红色的这个浴帽。玉带，然后这个水上面好多泡泡这样，哎呦，然后还有一个广告，红色的旗袍，那个。好像是西班牙的 Flamingo 舞的那种 Flamingo 的，对，没错。哎呦，那是这是软片的广告还是什么？那个也是红酒，蓬蓬也是，那也是蓬蓬，因为蓬蓬我拍了6年，所以6年有不同的广告出现，这样。今天很难得呢，要为我们带来一个 Flamingo 的表演，让我们回味一下。过14年了，我真的不知道我自己怎么样了，所以等一下这个大家鼓励鼓励，这个包含啊。太客气，掌声先鼓励一下。
快拿一杯水来来来哦，让我们也开始回味一下刚才那美好的画面。哎呀，真的，那种魅力，那种美感，我真的只要是男人哦，都会不小心就爱上你。我希望我老公能够听得到。这一点我可以肯定。嗯。老公如果礼拜六在看我们这个节目，今天晚上老公一定很辛苦，对不对？真的，我们是男人嘛，我们是男人呢，对不对？我们讲一点男人的话难道是违法了吗？看到他表演的时候，回到过去的是那美好的时光，是马上就有一种就不知道下一次什么时候再能看到周丹薇。哎呦，飞哥随时征召，我就飞随时过来。还是有一些其他的目的。大家居然交到了朋友，公司这个机构有什么尾牙什么的，其实呢还是可以找我们嘛，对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有这份荣幸吗？那当然，当然，当然。好，到时候念云大家价钱放软一点，不要说谈钱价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哦，谈钱就伤感情嘛，真的是这样，对不对？也不会，还是该谈的要。总而言之，我们希望周丹薇呢，永远这么样的艳丽华贵，哇塞，然后这个事业呢啊，这个永远能够顺遂，然后这个发展到这个全世界，非常赚大钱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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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很多第一次都献给我们节目，对，听说他今天来哦，不只是宣传以外哦，带来他的歌唱，同时他等一下还有 special 的表演。哎呦 ，special！ 哎呦，来，迫不及待欢迎亚洲天后孙燕姿。好像每个人都有特别机会。发现那是咖喱作祟，藤啊水不离树叶，古老的情节。时间在倒回，让长征不刷停止翻阅，还想着是幻觉。奇怪的语言，悄悄口口几乎碎碎念了念。欢迎欢迎燕姿，谢谢。哎呀，燕姿每次一来现场，不管她唱什么歌，她那独特的印度风，今天带来的是这个，哎呦，你这个脖子比我们品源，我现在才知道应该是这样子，她才是始祖，哎呦，好。而且飞哥，今天唱印度歌啊，我这次也会为了世界展望会，展望会去印度，就是去探跟小朋友。玩乐这样太了不起了，掌声鼓励一下。
跟小朋友玩世界展望会，这时候是公益的活动，当然了、所以说这个一个艺人就是这样，大家把你捧出来以后，对，你的心里面要有这个爱心，你做的非常好。听说燕姿啊，他的舌头是很厉害的，哎呦，有几种变化，打圆圈会不会？这个我还会翻过来，不太可能吧？哎呦，那你整鱼啊？怎么舌头可以这样翻成这样？哎呦，再一次，我特写一下。哎呦，这好厉害啊！我们来试试看。哎，这个你可以。哎呦，还有谁舌头会这样？来，牙会。我不相信，来，快去，牙。哎呦，今天真是以武会友。先圆圈，圆圈啊，这个正常。好，再来打圆的。哎呦，两边吗？这是靠什么力量呢？一边啊，我也是一边。可是它全部是翻过来，真的吗？像煎鱼一样的，你有办法吗？你看这个半身手啊，好了，谢谢。哎呦，来，先上一下道具，这种舌头，哎呦，这样子打樱桃一定很厉害。听说啊，它可以打一串，真的。我已经很久没有打，以前有试过吗？有，而且我很久以前有打过两个。哎呦，试看看。哎呦，打两个耶，两个双截，哎，微星状。慢慢来啊，你看他这个眼神就是不一样。他要专心一点啊！哎，吞下去了吗？孙燕姿舌功惊人，他的樱桃梗究竟能够打出几个结呢？独家孙燕姿首度曝光展舞技 Tango 亮相哦！哎呦！右脚张开一点，右脚哎！哎呦！巫启贤唱起叱咤歌坛的歌王罗文的小李飞刀，究竟有多传神？马上回来。综艺大哥大，还要专心一点啊！哎，吞下去了吗？他在挑战了，我知道。连两次头已经两节了，难道拿出来会三节吗？我打紧一点，打紧一点，打紧一点。这是一节啦。弄了半天，我说哎呦，我们以为是，对不对？以为说会出现三节啊，可是呢，他是拼搏逃救哎。因为有的人打到一半，打到快出来的时候，他就拿出来的时候假装拿出来用拉，他是完全没有逃逸。哎呀，这是个成就，真的了不起。这个我们要把它做成标本。这还我吗？然后呢？啊，要送到那个。我怕。有人要。哎呦。他会不好意思。对。啊，那可不可以给我？好。燕姿听说他有这个，现在去学了一段为我们节目设计的 Tango。唱歌哎，真的假的 ？Tango 就翻译叫。飞哥，我知道你也会跳 Tango。我的那 Tango 跟那个啊，可以吗？不如我们来切磋，切磋一下。哎呦，当然好啊。
个老师教的。有那有那个味道，有那个味道，而且飞哥很会带，真的没？对啊，哦，当然 Tango 有就是还是要练啦，一些舞步要塞，对啊，还有一些什么下腰的。哇，哎呦，下腰不是下腰，我是不行啊。看起来你们好像你也有一点基础，我哪我下腰，来，小威哥王，好。觉得好像孙燕姿在跟一个铜像在跳。好了，先下去准备一下。好，来，掌声鼓励。真的，他这个烟要下来，就只是站在下面就快要不能呼吸，咳嗽了，就很失火。哦，哎，另外一种味道，谢谢。就觉得一个成熟的女生，因为 Tango 是其实是一种表现成熟，对，跟这种
其实是很煽情的，用肢体的语言。对，有灵魂的。哎，对，我刚刚那个男生这样举起来的时候，哎，我们都一点也没有觉得他很了不起，因为你身本来就这么瘦，身轻事业。哎，对呀，哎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今天为我们节目带来这个表演真难得，很第一次。对呀，对呀，太多第一次都送给我们了，对呀，又是第一次，要给你们。谢谢燕姿，谢谢飞哥。接下来介绍这位即将要在我们本土啊，要展开个人的歌唱的一位大马巨星啊，哎，一起来欢迎这位大马青年巫启贤先生。谢谢。爱那么重，爱那么痛，给我再多勇气也没有用。对你再坏，对你再好，这一切再也不能阻止你逃。爱那么重，爱那么痛，给我再多承诺也只是空。如果太苦把我忘掉，一颗心只求你真正的明了。时间的关系，不然听他唱歌是很过瘾。嗯，因为他的歌我在 KTV 有试过，试都不用试。哦哟，为什么呢 ？Key 太高了 ，Key 很高。哦，他那个 Key 高到真的是我们以前太傻，有没有？太傻了。我就想去试试看，哇，才知道没办法。看到你的承诺太傻了，你有办法吗？守住你的承诺太傻。哦。没有，这个 key 算低的了。那你这个唱用假音唱，那你唱唱看。我用对原版琴的。我知道，刚才是什么 key 啊？哦 ，G key 是不是？他一定是再升一个 key 好不好？因为太低了。还要升一个，少来一套，来来来。守住你的承诺太傻，只怪自己被爱迷惑，说过的话已不重。飞哥，飞哥加油！飞哥加油！加油！不是我加油，我这个声音还要准备下一张唱。不是，但是飞哥，我刚才唱的那个 key 是中音而已。啊，后面还有，那再升一个 key 试试看怎么样？哎呦！不是，品妤你也加加油，好，对不对？哎，不是你，哎呦，不是，刚才是中高音哎，我们唱唱高音的。没有，我先这样试看，先这样试试看。这样，守住你的承诺太傻。哎，真的很高啊！哎，看到你，我不但是很想念你，也想起了很多位老朋友。真的吗？真的，因为他是马来西亚，在香港也很熟那边的艺人。是是是。
那么有些老朋友跟他还同过台，是像比方说罗文，我们就很、很想念他。真的，刘文正又是他师父，是是是啊，对对对对对呀、啊，所以看到你，我们就想说，你能不能把你的师父他们都不能带来给我们看看？罗文不算，你说呢？他全部都已经去了，这样子，刘文正还没去。哎，你帮我们讲，让我们怀念一下，想想念刘文正是不是？嗯，好，你可你敢模仿他吗？我不敢，我好好的唱，好不好？试试看，好好唱。哎，刘文正的，哎呦，哎，这个造型一定要有。哎，三月里的小雨，淅沥沥沥沥沥，淅沥沥沥下个不停。夜里小溪哗啦啦啦啦啦，哗啦啦啦流不停。小雨为谁飘？小溪为谁流？带着满怀的奇迹。还有吗？罗文，我们真的要听罗文，对不对？他的歌啊，孔锵老师弹，哎，是这个时候吗？哎呀，来来来来，来快罗文啊！难得一生好本领，哎呀，情关。干净好听，他要求每一个字啊，对，那个咬字咬得很清楚。就比如说我们平常唱“难得一身好本领”是很轻松，他不是“难得一身好本领”，就是这个味道。不把你咬死，他不甘愿。我跟你讲，真的一定要把你咬得死死的。哎呦，但是有一个歌手的歌曲哦，我就不是学他，他很多的唱片都是由我来代唱的。哦，哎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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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要听一句吗？听听看，彭江 G key， 哦 ，G key， 你要先切一下歌哦。你的脸有几分消瘦？您听出来这是谁的唱腔了吗？巫启贤的模仿经典之作马上就来喽！八卦侦察亭风情万种的小盼盼竟然和辩护律师谢正六大搞暧昧关系。您今天接这个 case 啊，收多少钱啊？我跟这个潘小姐，你问她，我不收费的。哎，哎呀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对对对，我告诉你，是那个胸部哦 ，C 以上不收钱 ，C 以下那绝对。哎，是不是？对对对对，我喜欢年纪轻的。你没机会，我还有第二点。我不想变。没有，飞哥，你除外。那我还变什么变？律师除外，律师除外，真的，律师除外。综艺大哥大。但是有一个歌手的歌曲啊，我这不是学他，他很多的唱片都是由我来代唱的。哦，哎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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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要听一句吗？听听看，彭锵 G key， 哦 ，G key， 你要先切一下歌。你的脸有几分憔悴？你的眼有残留泪。哇塞呀，这个就绝了，继续。我用去整夜的时间，这是你的声音，想分辨
在你我之间，到底谁会爱谁多一点？这个厉害！哎，这怎么？这很绝，这怎么弄啊？这个，哎呦，对，不，这不是弄的。哦，或者他好像嘴巴有一个开关呢。张宇，哇，上下。我宁愿看着你，哎呦，睡得如此沉醉，胜过你心事醉了半无次。下空隙要不要？春雨走，花又落，又是冷酷却成空。我的痛怎么形容？一生爱错放你的手。哇，这个太屌了！真的成了一个开关呢。哎呀，阿秋，真的。所以说啊，我跟你讲，很多事情啊，他的误会啊，哎呀，就是要解开，真的吗？本来我一直以为巫启贤呢，叫做搞柔性政变，结果后来我们就安排了舞蹈嘛，是，对对，难怪，因为他根本不需要，他就是靠他这个表演就很厉害，对呀，所以舞蹈的费用就多出来了嘛，对，那我们就一人一万分了他嘛。好朋友还是要经得起一些考验，没错没错。如果交情不够，真的大家就他也不来上，对，那我们也不再发他通告，这是不对的，就是个误会，当然是个误会，对不对？差一点这么美好的一段，我们就没有看到，是是是，没有误会哪来的再会啊？哎呀，哎，今天就冲着你刚刚那几段表演，一切都可以云消雾散，没错的。OK， 飞哥，我十二月。台北的演唱会，这个要讲一下，你要来看一下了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如果人在台北的话，我一定到现场。你人不在台北，也不在世界上了。喂，好，谢谢，非常谢谢吴启贤。八卦侦察亭明亮女子小潘潘。神红是非多，不红不侦查，八卦侦察亭马上开庭。肃静！哦，各位陪审团现在都已经到齐了，到齐了。那么今天的检察官是哪一位啊？以资历来算，我看应该是文英阿姨吧。对呀，不是啦，我来了。检察官你现在是在说什么笑话啊？检察官是怎样，一定要你的罪人哟。不是啦，你已经德高望重啊，你说话公信力够啊。这不是这个问题啦，他们以前没得到我的接受啦，因为现在我不敢啦。为什么？我看他说地基那个无法瞪眼，我不要，还没有下雨，我不要低帽子。啊，你是说检察官不好做是吧？对啊，哎呦，这就拍他呢。啊，不要做。那还有谁啊？你们陪审团互相推举一下，马姐。我马姐，我跟今天当事人太熟了，所以不方便啊，立场会变不公正，对，不公正，所以我说的话呢，也许人家会觉得我偏袒他。那如果你这样子讲的话，我们找一个就是说比较远的，对，比如常在台北的那一位，比较跟他没有什么感情，对不对？启贤嘛，吴启贤嘛，这样子就公正嘛，你也不认识他，哎，对啊。你听我说，我做检察官一定公正啊，对啊。但是呢，我们来自新马的人哦，那边法律太严了，这个一定罪之后啊，重则枪毙，轻则打鞭啊，受不了了，我跟你说，这么严重，很严重了，而且是每一边都朝那个打过的地方打，真的，还朝打过地方打，有这么准吗？很准的，我跟你讲，有啦。那怎么办？小林，就你当了，就你了啦，就你了啦，就你了。反正你平常也伶牙俐齿，对不对？对。刚才不该说的那些故事，你也都说出来。没错，我就感觉不是的。所以说你来做这个检察官，熊熊是吧？对的嘛。我看唔惊死都丢了啦。对啦，你看我们大家赞不赞成？赞成。我今天就当检察官。好，检察官请就位。好，检察官是邝明杰小姐，那请问，哎。请问一下，我们今天的当事人还有那个谢正六律师，怎么还没到场？我跟你说，你放心，光是凭你这个
外貌、你的身材有什么问题？有我在啊。他们跟国税局有没有关系？是国税局派来的吗？他们呢，通通也都被查过。哎，你们大家好，律师好。怎么会是他呢？这位是当事人，当事人好，不好意思。我们想请问一下谢正六律师啊，你是谢正六律师嘛？对不对？是是是，我哥哥谢正五嘛。所以你是谢正六嘛？对不对？是是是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您今天接这个 case 啊，收多少钱啊？这个这就有点小看了。我这个人有的时候是凭交情，有的时候是凭感觉的。我跟这个潘小姐，你问她，我不收费的。哎呀，我知道，我听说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个谢正六律师怎么样？非常的色，只要是美女啊，他都不收钱的。不是，不止这样子，不止这个样子。对，我觉得是那个胸部哦 ，C 以上不收钱 ，C 以下的绝对。哎，是不是？真的吗？对对对，他是谢正六的弟弟，对不对？对，谢正六的弟弟，就要习惯的要求。我跟你讲哦，上次来这个公道那个 A B C， 我才想到，因为我以前那几块小小啊代志呢，一只狗啊胖见哦，要切药，我们去请林嘉宾哦，哎，开价钱10万块呢。不是10万哦，你只动嘴我啥？这不是我们动作。我能搞 V N 呢，敢动这个？保持肃静。这个谢正六律师，是是是，你已经决定为这个小潘潘小姐做你的当事人了吗？对对对，但是这个我当然愿意，但是请法官今天要明裁一下，因为这一群的陪审团，我觉得他们有点秀逗的感觉啊，拜托一下啊。陪审团，不，法官，谢正六律师对你没有意见。法官，我们要抗议，不能哦，就是这个律师一来这边就插见缝插针，然后弄小话，对不对？把我们讲的好像不太公正一样，对呀、啊，这个检察官也说，对，当律师是不能这样子。我看他也蛮有一点姿色的，你想是我插了什么东西啊？不好意思。检察官，现在你的当事人还有这个对方的辩护律师已经到场了，你对针对你的这个小潘潘有什么样的这个要起诉的部分？今天呢，我要起诉这位呢，出道非常的晚。可是呢，窜红的速度非常非常的快啊！那他窜红呢，大部分呢都是靠炒作新闻，所以成为一个呢话题人物而窜红的。这样子的一个人，如果存在我们演艺圈的话，是不是对我们演艺圈有什么样的影响？而且，还有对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、小朋友们，有没有什么不良的影响？哎，抗议，法官。这个检察官，我觉得他是好像怀着敌意来谈着判判这个案子。对，没错，谢律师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本来同身在一个电视台。好。那可是呢，刚好他做两个节目，然后都现在都好像听说收视率。检察官对我稍微有稍微敌意，有重点。我要提出严正的抗议。哎呀，我刚刚的话都不是用句点。我的话都是用问号，而且我的话还没讲完。对不起，这个是会犯了大忌。对我们这个电视机前面小朋友有没有什么不良的影响？问号，这样子一个谜样的女人，问号，女人想了解她，男人更想了解她，所以今天确定就是要起诉她。抗议法官，谢正六律师。从刚刚我们检察官的这个讲话的嘴脸来判断，抗议，不是为了小朋友的问题，他是怕他男朋友会跑掉。我们当事人可能会移情别恋。对，没错，我跟你讲，因为我们在电视台遇到哈那个吴大哥的时候，我稍微聊一下天，他那脸就垮起来，垮下来，真的。对不对？各位评审，我告诉你，这我要做严正的抗议。有一次呢。大家呢，在一个聚会的时候，小潘潘呢，那天没有穿内衣。不是，我今天也没有穿，今天也没有。对啊，我今天也没有穿，叶子都没有。对呀，一看就知道两裤子快掉下来，有穿。充满敌意的检察官，三姑六婆的陪审团，八卦侦查庭，待会儿还有更劲爆的哦。有一次呢，大家呢在一个聚会的时候，小潘潘呢那天没有穿内衣。不是，我今天也没有穿，今天也没有。对啊，我今天也没有穿，叶子都没有，叶子都没有。对呀，一看就
知道，两颗都快掉下来，有抓吗？阿姨，哎，真的，不是，然后那天的聚会，你知道吗？也是哦。因为大家说要互相敬酒一下，我跟吴大哥敬一下酒，他很不开心。我不是不开心，我很紧张。因为那天呢，他敬酒之外，他其实他的目的是在旁边那个电视台的主管。哎呦，他想勾引的是那位主管，有目的。可是对，有目的的。那天那位主管他的老婆有来，小潘潘并不知情。而且小朋友到现场呢，本来是穿一件旗袍，后来到了厕所换了衣服以后，内衣就不见了。哎呀，这个控诉很严重，我要做一下辩解。第一个，对对，您不辩解，我不能辩护，因为您这有些真实情况。因为那天我们电视台聚餐的时候，那天当场有快100个人。那我当然是是轰轰趴着，不是，是就是整个长官大人。对，先两点回应。第一个，刚刚大家有看到吴大哥了吧？嗯。第一点，我喜欢年纪轻的。但他15岁到我可能超过25岁。照这个小潘潘这么说，律师，我你没机会了。我还有第二点，我不想辩护。没有飞哥你除外，那我还辩什么辩？律师除外，律师除外，真的律师除外。第二点，我不会去勾引那个主管，因为当天我也是先去敬那个主管的老婆，她穿白色的整套的套装，我知道。对，好，现在这个在法官他们讲了，我们听不懂。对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检察官别上当了。是被告在转移焦点，哎呀，赶快拉回来吧！今天要告什么？我们从正式的开始。对，还没开始之前，我们再抗议一件事情。是，是。刚刚陪审团里面有一位大概有一点年纪的那一位啊，文静阿姨是吧？说什么？我们当事人什么两颗快要掉出来，不像我们文静阿姨，她已经掉出来都不把它捡起来，都已经掉了，还不把它去找回来，对不对？你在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他给你多少钱？不是给多少钱，价钱我们可以慢慢谈啊。不是你不能说你是你又不是我，你不能这个东西已经镜头要看我嘞。你这个已经掉了以后还说我们快掉出来，对不对？脚哪有掉？你有看过？现在廖律师，请你针对你的辩护人来辩护，不要针对你的陪审团。莫名其妙，请注意各位的言辞。本人愿意收回刚刚所有对我们这位长辈的这个不敬，请原谅，请原谅。好吧，不记录在案，不记录在案。谢。来，检察官，刚刚你说你以前长得很丑，嗯，现在开始变得比较漂亮。嗯，那你的意思是说，进了演艺圈之后，你是有做整容喽？是真的，是假的？检察官厉害，检察官厉害。因为我不是进入演艺圈才做整形，因为我的脸是比较像我妈妈，就是她。那不然还像隔壁的人的妈妈？不像我爸爸，我爸的脸就比较立体啊。那我妈妈的脸就跟我一样，就是比较圆嘛，然后可爱啊，有点貌平啊这样子，然后眼睛比较小。对啊，那我。从开始赚钱以后，我大概20岁左右嘛，我就去垫了鼻子。请问那时候价钱多少？那时候要3万左右。哦，本检察官也可以考虑去一下。你不需要，你很美了。这个本辩护律师要求观众来掌声鼓励一下，真的。那个你看我们这位明星，他敢承认他就是有垫，但是对，他讲的是。肩膀以上，哦，我们要讨论的是肩膀以下，哦，那是要是等于是小针美容的部分了，是吧？可是我有听人家讲，哎，说你们那边也是有做呢，啊，哪一边嘛？刚刚我们小林讲到那个中间那个部分啦，中间，对呀，这边你干嘛？哎呦，吓一跳，你头干嘛要伸那个？要说的是中间就知道了，中间中间。如果在哪一家，你都透露一点。对，如果没有换的话，蛮怕什么？对啊，我也很想去啊。想去把两个吊子捡回来。所以，请我们的律师再一次提出有力的证据，证明他是真的。好，那你要问这个小林姐哦，因为你看嘛。是不是比较起来的话，我们就比较逊？那这个本席能不能要求看清楚一点？反正律师没有这个权利，陪审团才有这个权利。我要知道如何判刑。我要抗议什么呢？今天为什么要叫我来？你看，第四位啦，一二三
法官似的。对，法官那更厉害。我们怎么比得上法官呢？你四狗四狗算起来差不多，有差不多五公斤了。不是，对对对，阿姨，大家都穿得好露哦。阿姨，你应该问小玲姐哪一家做的，因为她坐的位置比较高。对啊，坐的太低了。哦，对，这个哦。啊，我这个是真的，我妈妈做的。可不可以这样？先请小潘潘小姐先回到你的座位上。刚刚这些问题呢，都还不足以这个作为我们接下来要讨论的重点，刚刚只是前言而已。是，现在请检察官针对小潘潘的罪行提出有力的控诉。好，听说呢，你曾经参选过这个市议员，我有深切的怀疑，你是有柔性政变的可能，有柔性政变的思想。请问当初是抱着什么样的心情去参加这个市议员的选举？其实参选的动机真的很简单，就是因为在4-5年前的时候，因为我现在还是偶尔会回去广州街看看那些摆地摊的朋友，然后他们就会说，哎，现在有点知名度啊，是不是可以如果你是选市议员，反正现在有一些政治人物一天到晚胡说八道，那你如果到市议会里面去的话，看到你这样子，请你指名道姓的想出某哪一位政治人物每天在胡说八道。你们开打开新闻就可以看到啦。这个我们不看新闻。检察官显然是想要他自己有不顺眼的人，想要叫我们当事人说出来，借刀杀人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可不可以请这位检察官？你觉得现在这个有哪一位政治人物是什么啊？不胡说八道，胡说八道，请检察官你说出来看看好不好？这个诬陷陪审员是，请你站在你新加坡的角度来说说。我们台湾哪一位政治人物每天都在胡说八道？如果我要再度被驱逐出境的话，我马上就死。请大家体谅我的苦处，好不容易才回来。谢谢。可以可以。哎呦，当然是检察官在提问题，哪有律师在质疑检察官？对，就所以你看看这个被告有多厉害，一直牵着我们的律师走，转移焦点，转移焦点。请问一下，你觉得国徽需要改掉还是党徽需要改掉呢？这个问题本人倒是建议啊，法官他后面的那个图案倒是可以当成一个国徽。您还记得15年前名噪一时的 hit 当红青春团体城市少女吗？因为他跟他那就是之前讲的那个男朋友分手。就那一次，但是所以分手会不是他用情很深，因为那个时候他因为不能这反正已经过往了。对呀对呀，我们那个时候因为不能过夜，不能在外面过夜，8点就睡觉，睡到半夜3点回来，他送他回家那不算过夜，半夜回家。你今天刚好妈妈也在现场，原来才知道女儿其实骗了她很多次。因为黄妈妈跟我妈很好，有一天跟我妈讲说，我跟你讲啊，阿杰阿姨妈，我有代志。我妈说干嘛了？我老公叫我去后台录。声东击一曲《浪花节人生》，让众人纷纷想到樱花树下去野餐吧。那我们可不可以坐一下？好不好？哎呀，古力秀！来来来来，今天来到这个萨库拉公园呢。今天吃橘子。玛格丽特，你这样子，我会认为这是床单呢，快要受不了了。综艺大哥大，请问一下，你觉得国徽需要改掉，还是党徽需要改掉呢？这个问题本人倒是建议啊，法官他后面的那个图案倒是可以当成一个国徽或者是。对，没错，赞成赞成。好，所以这个我们的当事人小潘潘小姐呢，因为她出道的很晚，但是成名的很快，所以呢，很多人对于她的才艺是不是可以在演艺圈大放异彩，有很多的疑问。哦，本来今天是想要跳那个凤阳花鼓，然后唱小调，可是因为她要换那个小肚兜，哦，对，然后还要背那鼓。我们可以等你，我们可以等你。换肚兜，对对对。所以说这个本席建议呢，请陪审团跟检察官、法官大家再忍。
忍耐一下。嗯，那让我们当事人呢、啊，今天这个好好的做一个让你们鉴定一下的表演、啊、不知道大家同不同意？好，可以。说我们这里没有 NG 的，掉我们的饭碗嘛，是不是？不是，哎，这才表示你这个当事人实在太可爱了，他太单纯了，哎，我们随便说什么他都相信，哎，在那边啊，真的吗？哦，所以本席要求法官是不是可以让我们重来一次？可以吗？啊，可以。没想到我们这位当事人，这个腿已经弄成卡甲丁了。卡甲丁是打结了哦。然后哦，这样真的是非常可爱，也不错。那请评审说说看，我们这个这位啊，是不是可以在演艺圈？这个律师，我又要纠正一下，我们是陪审团，不是评审。从头到尾一直叫我评审，今天是干嘛？陪审团，现在我们当事人小潘潘小姐已经表演完她的才艺了，请你们就。他的才艺是不是可以进入演艺圈占得一席之地，好好的做出公平来，请讨论。哎呦，那位评审，那位陪审终于要讲话了。这位外国陪审，你要想讲什么？陪审，你要干嘛？我觉得没有什么好讨论的，很赞。有一票已经跑票了，那其他的陪审团，我们陪审团有代表发言。不是，他们刚刚讲的啦。其实哦，小潘潘真的很用功，尤其是啦，来要上你的节目啊，没有两三套是真的是不行的。我说今天看看，大概有四五套嘛哈。四五套，所以及格啦，可以啦，可以啦。谢谢。哎呦，辛苦一下。好，现在本法官宣判。小潘潘小姐正式进入演艺圈，占得一席之地。今天呢，在我们节目请到了一对组合，哎呦，这个事已经很难，只有本节目呢可以让原音跟影音重现。哦，是这样子啊？对对对，他们说起来呢，可以说是这个少女团体的这个始祖。哦，听说已经隐退江湖多年了。哎，其中一个啦，其中一个隐退，另外一个其实还在这个娱乐圈活跃。哎，对对，你说什么这个什么 SHE 啊什么，其实啊这个也就是他们前面先有了这种组合，后面才开始。当初他们红的那个程度，那不得了啊！就他们大概就是30年前就 SHE 就对了，对不对？没有那么久，没那么久。
差不多都28、29年了。开玩笑的，各位城市少女又要组合了，哎，一起来欢迎邝明杰、王亚明。觉得非常感动，真的感动，因为这个回到这个时光隧道的过去，他们两个人以前亮晶晶的红的什么白的粉红的城市少女，她的那个热力哇，在演艺圈里面占有一席很重要的位置。当年说实在是因为是第一个这样子的少女组合，倒是真的。哎呦，第一个少女组合呢？而且那个时候我们是始祖，哎，我们是破了就是台湾的，就是那个时候卖唱片的一个禁忌，就那个时候唱片好像没有卖超过那么多张的，我们是第一个。那时候10万就很厉害了，我们大概卖十几万那个时候。哇，那个时候，对对对。那你们像你们认识，差不多在哪一个节目，哪个时代啊？哎呦，你说我跟飞，我们跟飞哥吗？对，我以前本来是跟他们是同一组，甚至有照片为证。真的有，对对对，你们真的看。我记得是黄金拍档，黄金拍档哦，将近20年前的照片。对对对，我们这边有。也是在这个棚里面，对不对？黄金拍档，你们就上过了。对呀对呀对。哎，这是黄金，哎，真的耶。中间那个是刘文正先生，对。马克，你过来看一下，你好年轻哦！你总要知道一下，你老公以前小时候不是，你的老朋友对不对？你看，这个是他们两个，中间这是我，哦，看到看到没有？好帅，哎，对不对？越来越有味道。飞哥年轻的时候，你那笑其实就笑得有点邪邪，就有点坏坏的感觉。有吗？我觉得还蛮腼腆的耶。真的，那时候感觉到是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的。刚出道，对对，年轻漂亮，嫩成什么样子？各位看一看。我们以前跟雅一起在《城市少女》说，她就会常常出错，都会出在她身上。哦，是真的，在她身上。就很好笑，就是像一次我们去上华视的节目的时候，她就唱一唱歌，然后一回头看，这边黑黑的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她牙齿掉了。我昨天才去把假牙又重新装好，他那假牙临时的假牙，他唱歌唱唱就喷出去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唱不下去，我就直接就把那假牙捡起来，然后牙就一直抓着，我们俩就在掉牙，因为我一直要跟他们讲说牙齿掉了，叫他塞回去，很好笑，牙就把拿回去又把它塞回去。然后有一次我们是在做秀的，做秀的时候，那在做秀的，因为我们以前跳舞嘛，那常常就是主持人都会说，哎。那你唱完歌来一段嘛？那我以前就是怎么跳芭蕾舞啊，小林就会抬腿抬很高，然后后来上次抬过了吗？对，他今天动不动腿就在耳朵这里。然后那一次我就想说，好跟他拼了，转圈，因为啊，你还记得那一次？就我就当场就跳起来，就我的高跟鞋就飞出去，然后就飞到那个后台，
就是已经最后一排，因为真的飞很高，然后我就妈，我就大声叫妈来帮我捡鞋。因为他为什么叫妈？今天黄妈妈有来，黄妈在哪里？哎呦，你知道，因为他的鞋子。黄妈妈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黄妈妈好，挥手。因为雅安的鞋子飞出去以后啊，然后我们都不太好意思笑，你知道，结果他妈妈在后台笑的最大声，就他妈讲啊，一直笑我雅安爷呀。飞出去啊！然后他就说：“妈，来帮我捡鞋。”刚刚看到这个很难得了啊！那么这我记得他们两个要分开的时候，哎，还出了一个叫做《分手》的合集哦，是不是？那时候这首歌叫《紧紧相惜》嘛。对，因为分手其实本来已经是很难过了，因为那个时候只是想说分手以后呢，大家各自单飞以后，也许还可以再合在一起。现在开开演唱会，以为，后来在分手的那个记者会上，雅就站起来宣布，他说他退出影坛了，我就快昏倒，我就哭到不行。我那个时候是被爱情冲昏头的那种哦，真的。但是问题是在最好的时候，就观众都对我们的印象什么都是最好，然后最高峰的时候，然后突然解散的话，你看现在到现在多少年，大家都还，我们就是为了等这一刻，你知道吗？那种突然急流勇退，而且大家不是都还要早一点跟我讲，我跟你讲，我牺牲，我牺牲比较大。我想雅敏啊，他休息这么多年了，对。所以在某些地方，他变成还是要感谢邝明杰了。哎呦，怎么说呢？因为他们两个人的印象，人家一直永远提到邝明杰就会想到雅敏，提到他就想雅敏。所以这个那邝明杰却是一个人一直置身在这个演艺圈里面奋斗。对，哎，说的也是，因为旁边没有一个人在旁边的时候，其实真的还蛮孤单的。尤其一开始就是组合，对，你难免会依赖身边这一个人。哎，就但我记得他们在分手的时候唱的那首歌还蛮感动。哦哟，那个很感人哎。对呀，后来变成毕业典礼歌。对呀，对对对，紧紧相惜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说今天雅敏他还可以一直哎维持，人家都没忘记他，真的跟邝明杰有关系。没错，我记得我休息了两年，哎，我其实很感谢费玉清，因为费玉清还在上节目，人家讲看到费玉清就想到张飞，看到费玉清，哎呀。来来来，把那卫生纸，卫生纸。哎，讲的太感动。因为我知道这种感觉嘛，啊，那你说大家都因为有了一点年纪，见面又不好意思挂在嘴巴上这样说，哎，这说起来好像我蛮谢，其实是真的是这样，啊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他一动就是会掉眼泪。那黄雅敏就是很坚强，对。记得最后一次好像在我们欢乐一百点里面，对，你记得就那一次，两个人哭得很伤心，因为那次我们有哭吗？有，因为那次我们上了很多个的节目，然后他都不哭，对，我就说那天在飞哥的节目，同样的在这个棚里面，也是在这个棚，我记得还有一棵树，白色的树，就好像还是那棵，对，哎呀，对，你在讲我要，对对的，在那棵树的后面，我就说我今天一定要让雅雅哭，结果那天他也哭了，对对对，对对对，因为我们后面很多人也都掉眼泪嘛。那时候我已经在演艺圈差不多也差不多17、18年了，我知道这个要再相聚是很难，真的，对，因为有的时候两个人生活在一起的是被人家安排的，然后呢，当时的时候不一定会珍惜，可是事后你会发现，哎，原来那一段回忆是我人生里面是永远没有办法忘掉的东西，哎，他也不可能说从此又没有黄雅敏这三个字。那雅敏不管他过得再幸福，虽然看他一个人在演艺圈跑，他想忘了他也很难。其实已经有一点生命共同体的感觉。对，其实让我们今天回到就在这一刻，黄义雄先生呢帮我们设计的这一棵树，黄义雄先生设计，又我们这些人让岁月不要在我们脸上留下痕迹，哎，好不好？让我们再来回味一次当初的那首歌，叫做。相惜，紧紧相惜。这首《紧紧相惜》是当年城市少女解散前合作的最后一首歌曲。15年的岁月光阴，分散再相聚，让您回味再三的情感。广告之后，我们一起来分享。综艺大哥大，再回味一次当初的那首歌，叫做。相惜，紧紧相惜。
总是在我左右，每当我伤心流泪，想看见你，而你总是静静。就是情感，对不对啊？对，就是好像是这个，你已经不行了。玉芳也哭了，马姐也哭了。哎呀，真的，哎呦啊！来，马姐跟我们说说看，因为女生才知道女生的感觉。对，真的真的啊，很感动，应该很感动。哎呦，鼻音怎么变这么重啊？没有，我一流眼泪就会这样。哎呀，没有，我觉得真的是很难得的感觉啊，因为。就好像以前我跟熊晓玲两个人吵架，然后大家再一次聚在一起的时候，那想到以前的事情的时候，真的会觉得很难过。那我想雅可能，我想小玲可能是想到说，他跟雅分手，就是大家单飞以后，他一个人在演艺圈，他会想到很多他经历过的一些挫折、心酸，然后他也可能也会回头去想到雅雅他的生活上经过的一些挫折，他也会心疼他。哎，那雅雅是不是算是蛮无情的？因为我们后面有人在窃窃私语，我想你太坚强了。我一直没有掉过眼泪哎。哎呦，我除了看广告或电影，我才会我自己的事情，我不是我从我不会掉泪。他就有一次跟我讲说，小林，我终于哭了，我哭得很大声。我说你为什么？他说因为他跟他那就是之前讲的那个男朋友分手。就那一次，但是男朋友分手会不是他用情很深，因为那个时候他因为不能这反正已经过往了，可以讲可以可以啊可以啊。我们那个时候因为。不能过夜，不能在外面过夜。Oh. 那所以呢？想这个，这个就不用再讲。不能讲。我以为你要讲什么？因为不能在外面过夜，所以这个不能讲了。所以，好的。我都已经讲到这儿了。很恋爱，所以他们就早早吃完饭，八点就睡觉，睡到半夜三点回来，他送他回家，那不算过夜。半夜回家。今天刚好妈妈也在现场，原来才知道女儿其实骗了她很多次。因为妈妈是很开通的，因为黄妈妈跟我妈很好，有一天跟我妈讲说，我跟你讲啊，阿杰阿姨妈，我有代志。我妈说干嘛了？我老公叫我去后台了。哎呀，今天非常谢谢你们两位啊。哎，这个在我们节目里面同时出现，哎呦，这个非常具有时代的这个意义，非常有价值，也象征着说演艺圈里面是有很可贵的友情的。没错，大家如果有机会能够在同一个时空里面表演过的朋友，都要留下深深的印记。对啊，掌声给我们城市少女鼓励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接下来介绍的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班上最年轻的这可爱的男生。给我们带来一段非常精彩的、很有东洋味道的表演，欢迎申东进同学。
你好，哎呦，看到没有？没想到，哎呀，我们节目最贵的这个投资啊，哎呦，居然会在我们可米小子分手以后的申东进身上。哎呦，谢谢，好吧。这个时候你就知道，飞哥的鞋好处就在这里，真的。不要多了，真的不用多。东进，你好，脱鞋了，好像在走星光大道哦，星光大道，地毯呢？刚好要跟他商量星光大道这个可不可以借一下？哎呦，哎，怎么样？很过瘾吧？飞哥，我压力非常非常大，真的吗？我已经三天没有睡觉了。哎呀，上你的节目，压力真的非常大。哎呀，飞哥他真的唱得很好，唱得好，而且不看大字报，全部背起来，对，背起来。对，我还学了日本笛，学七年。哦，对，飞哥，我可以表演给你们听吗？真的吗？真的。哦，好。那我们可不可以坐一下，好不好？看得好舒服。还要过得秀。哎，追哥别提了哟。欢迎欢迎欢迎！今天来到这个萨库拉公园啊，我们来到这个萨库拉公园里面，天天捐哦。哎，三明治，三明治。可以，这个有人要睡午觉了，对吧？拜托。野餐哦，对呀，感觉很好。那个饼干点心拿来呀，哎，橘子竟然有水果哎！哎呦。别以为这些大哥大姐们是故意刁难找茬，他们可是全体上下的捧场嘞。这下申东进压力可大了，看看他如何过关喽。综艺大哥大，欢迎欢迎，今天来到这个萨库拉公园啊。哎，三明治，真好。可以，这边有人要睡午觉了，对吧？在野餐哦，感觉很好。那个饼干点心拿来呀！橘子竟然有水果哎！哎呦，真的有橘子呀！哎呦，你们，哎呦，哦，这个表演好，这个表演好，真的吃橘子。马克利特，你这样子，我会认为这是床单的，他受不了了嘛。飞哥，你们有没有听我吹啊？哎，你吹你的，还没吹啊？还没吹，还没有开始啊？没有开始。橘子好吃，好好听。哎，真的，他真的会。
肉。好，走走走走。有了一堆。掌声给申东靖鼓励一下，谢谢。秀三回啊，那个。哎呀，台下的飞哥在问啊，我说阿婉你在唱什么东西啊？飞哥，我是很高兴，我跟在你身边这么久了，你第一次带我去吃宵夜，叫憨鸡呗。哦。所以我就把它翻作歌来唱，憨鸡呗啦，憨鸡呗啦，就干这一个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飞哥，其实哈，我跟你讲。小林姐姐他们那一段啊，我看了好感动哦。我发现到哈，飞哥把欢乐带给人家，嬉笑怒骂之间也有哈人生的大道理的存在。飞哥，你说对不对？是啊，说得好啊。再来啊，就是我最担心的金钟奖啊。飞哥，金钟奖昨天不是开奖了吗？啊，你看。啊，有没有中奖？大家都知道了吗？对呀、啊，所以我们一开始有讲啊，我们这一集很难搞啊，我们礼拜二录啊，对不对？礼拜六播啊，中间给你卡一个礼拜五颁奖典礼啊，很累人啊。是啊，飞哥，那你对昨天的颁奖结果满意吗？我哪知道啊，我只知道，干这么早，习惯忏悔。应尽的义务，我让你搞对不对？快去！这四十年来，咱所受的教育，咱拢敢知影。历史上有一个林则徐，有一个李鸿章，但是大家拢不知影，咱演艺国有一个民主的。好的，张辉，你搞掉掉。所以，我直接拜托，在你国的朋友，用咱的选票来证明，咱演艺界的主人是有爱的票，你搞掉掉。好了好了，飞哥，这样你爽了吧？我知道你很疼爱我们这些后生晚辈。金钟奖一结束，马上就办了这个员工旅游。只不过飞哥，不是我在说你啊，你根本就没诚意啊。人家招待旅游都出国，你哦带我们来这里，这里是哪里？我今天带你们来这里，这个地方呢就是深坑神秘。现在自由活动哈啊，那个东北角天后他们都去玩了哈，你也自己去玩哈。我阿布有交代，叫我来深坑一定要买一些贡糖跟几把菜刀武器做纪念啊。我先去买贡糖跟菜刀了，拜拜。哦，太好了，飞哥真是一个大好人。哈，有道，现在你来了。哎呦。我底下只要袂破烂吃吼，生意有够歹哦，所以哦，这一摆哦搬厝啊啦，哈，来到这个所在哦，深坑啦，哎呀，照相甲袂破。奇怪，头前啊这个红姑姑咧看，咧熟悉熟悉了。哎呀，你这么底下吃个小蚂蚁咧啊！你这不输鬼哦！我跟你讲哦，你一定是暗恋恁祖嘛，对无？咁样你个身份来对无哈？拜托诶！
我就算三代无汉罗，四代无帝国，就算阮家无平素，我嘛无可能娶你这个傻查某啊！哎呦，我见面都要抢啊！哈，安尼你注意听哈，啊你讲哈，恁祖妈原来有行情的了，我若要嫁你这班哦，那恁祖妈吼男朋友规大摊啦，看到要借手刹倒手拉啦，后壁三牛车啦，头前一堆山啦，大家拢叫我看电影好笑有差啦，我就是袂愿跟你去啦，好你下啦，好你当心肝啦。哦呦，啊，要抢啊！安尼你注意听啦。你做人失败无容易啦哈，讲话流鱼臭话机啦，啊，行路软软那么直啊，天下第一三百字。哎呦，你莫嫌你身体虚啦，软脚我都爬楼梯啦，逐工哦啊，趴在你眠床边啦，啊，你哭到目屎啦，目屎滴，可怜啦，查甫人啦，永远拢一支拳，一支死人嘴啦，还佫有啦，你后背带伊吊电梯啦，下楼屁歪一屁啦，死蛋蛋臭屁啦。哦，哎呦！你人才无人才啦，身材无身材啦，讲话老会害啦，半暝哦，走去帮阿婆卖棺材啦。人家无人家啦，体家无体家啦，臭蛋你上个啦，半暝走去对殡仪馆喝人茶啦。哎呦，你气死人有影啊！顶回阮大杨肉咯，啊哦，即届哦，我请阮大哦，你该死啊，大哦，人我来抢啊哦，来哦了。大细声，深气在地，大路弯，一盘三十块，臭豆瓜。喂，第三班啊你啊，今仔日我都要为阮这个阿乱啊吼，好好替你报仇啦，你注意啊！别个怕。啊！哦。哎呦！你。我捌你，六笑天龙呢，因对不？后边你拍迄个恁囝嘛，真古锥啊！我阿你讲嘞，你卖靠你落脚落手，我阿你讲，我顶一波功夫，你看我你惊都惊死啊！那是啥物功夫？你若唔相信，我先入来笑。啊！叫我等着看。是要看什么物件哩？哈！哎呀，危险啊！危险，危险！